那今天这个打架就刚刚好把民进党所有的缺点全部打出来。如果说还民进党在下午，在517的下午还要打的话，国民党必须要奉陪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张有话。5月17号上午，我已经预告全武行必然开打，果不其然今天发生了。5月17号韩国瑜进入了议事堂，宣布了三件事情。第一个，立院会期的延期到7月15号，足足有两个月的时间，可以让你审查法案，也可以让新任阁揆面对民意。那第二个，5月31号卓荣泰就职后的11天就要到立院报告。那第三个，讲到了今天的表决法案。那今天的表决法案，这五项法案我也说过了，第一个听证权，第二个调查权，那你第三个就是说所有的法案必须要通过协商，然后好再交付表决。那这些协商，各位看民进党从2月1号到现在，他的协商都是什么个方法？都用车轮战、人海战术，好，程序发言，然后呢他自己不提法案，那就在那边一直消耗韩国瑜的时间。甚至于民进党今天在表决的时候，他不是讲了一句话，你不是蓝白的院长，你不是蓝白的院长，你是蓝绿白的院长。那请问民进党何时尊重过韩国瑜？你今天真的尊重韩国瑜，今天的情况不会这样子。你就是不尊重韩国瑜，韩国瑜已经是几次动怒了，就是说你们通通都闭嘴，都不要讲了，能不能针对议案的本身你们发言？可是每一次从盘古开天地开始讲起，然后倚老卖老在那边训韩国瑜，韩国瑜修养算是已经算是不错了，不跟你斗嘴。但是你们有放过韩国瑜吗？没有。今天一场非常经典的，在台湾天天都在播，好，抱歉，是每个小时都在播，就是在表决的时候，民进党知道，好，知道我表决绝对不会成功的，我一定输蓝白的联手，所以趁着表决的时候，他突然冲上主席台，抱住了国民党的女立委，叫做陈金辉，他是黄昭顺的儿子，啊不，抱歉，女儿。我们看画面，他一脚抱过去，刚刚好抱在腰部以下，然后陈金辉因为措手不及，所以他向后倾倒，两个人都从桌子上跌到了桌下。那跌到了桌下，那当然去抱陈金辉的叫做钟嘉宾，是新潮流的，他马上道歉。那这种动作，那你怎么可以做？你对女孩子怎么可以做这种动作？那你说搭搭肩肢体碰撞那是可能的，可是那你冲上去你角度不对，刚刚好抱到他腰部以下，这个已经是达到了一个骚扰的地步了。那后面的我就不讲了，后面的当然国民党籍的立委，你马上把钟嘉宾压制在地上。那钟嘉宾虽然道歉，但是陈金辉讲非常的恶心，不管那你道歉是真的还是假的，毕竟钟嘉宾知道这个动作是非常的不礼貌，那我只能讲不礼貌，帮他讲好话。然而从这个动作各位就可以看到，你想用偷袭，你又想用突袭，你又想用逆袭，这样子去搞别人对吗？趁着别人在表决的时候你就突然冲上去，人数比较少的时候你要冲上去，那你角度你又抓得不对，那偏偏她又是个女立委。那好，陈金辉就骂她恶心，那钟嘉宾敢不敢烦？回嘴不敢，他是说因为我踏到了一张纸，所以呢我滑倒，这不是滑倒的问题啦，因为你冲上去的角度不对嘛，因为呢你跳过了一个桌子嘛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就是民进党今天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，就是他也知道我不能表决，所以我就只有用打架来延宕议事的进程。那最重要的就是说，各位有没有发觉他们今天的目标不是锁定在国民党跟
民众党的委员身上，而是韩国瑜。他们希望就架开韩国瑜，让韩国瑜没有办法主持会议。没有办法主持会议的时候，那这个会开不下去，开不下去他就赢了嘛，他就赢了嘛。事实上呢，我建议国民党跟民众党最好的一个方式跟他一路干到底，就是只要维护好韩国瑜，你就可能让五项法案过关。不管这五项法案如何，但是至少民进党对于这五项法案是他过去的主张，那他现在不跟你检讨法案的本身，他就是拼命的不让你法案通过。你要用打架的方式解决的话，我说过，民进党那些老人家现在已经不能打了，已经跟20年前、10年前不一样。10年前、20年前还年轻，还年轻力壮，可以用门锁锁住锁住一场的大门，又用3秒胶，哈，去把开关的地方完完全全用3秒胶封住，这些都是民进党干过的事。从这个角度我们来看，民进党现在就是太不争气，表决也输，你又不想排队，然后你又用这种所谓的流氓加强盗的方式，然后又想用打架解决问题。那更重要的就是说，这个五项法案没有一项那你可以反驳的，这个就是民进党嘛。民进党在野就是提这些法案，现在国民党加民众党就用你的法案来那个对付你，你还有什么话讲？你不能换了屁股就换了脑袋了吗？好，讲到这个地方，就是说过去民进党很会打架，现在一个民进党大概老大当久了，都是执政党了，他反而不知道怎么打架。你可以看到民进党你腐化的多快，你还有脸去报女立委，羞不羞？那再说回来，我还是认为国民党加民众党要跟赖清德对抗到底，这个人是完全毫无民族素养。过去我都讲过，赖清德是一个毫无民族素养的人，他自己做的事情他自己清楚嘛。但是今天在野党派说要不要跟你好好的谈的时候，4个月你不跟在野党沟通，连沟通一句话，连一通电话你都没有，你还用所谓的叫做邀请函，别人向你要个一张邀请函，这个是你自己应该想到的。那逼着别人说，那我没有收到邀请函，然后你马上电话联络，这个不是权力的傲慢，那是什么？那今天这个打架就刚刚好把民进党所有的缺点全部打出来。如果说还民进党在下午，在517的下午还要打的话，国民党必须要奉陪。因为只有通过这五项法案才能够让赖清德痛，